今天来吃潮汕牛肉了。老板，今天有没有五花子？哇，小饺子跟没戏啊？哦，有，这个就是。还顺便围观了老板做牛肉丸子。原来丸子还分生丸子和熟丸子。我承认，我就是为了五花子来吃的。在座的各位也是，毕竟真的很有潮汕那味道。好的牛肉拿矿泉水烫着都好吃，还可以整个萝卜、牛杂、河粉拌在一起吃，太香了。这个马蹄爽是真的爽。